只有那一只黄的，然后还有这一只大个的，就这两只，吃来是吃的最凶的，然后也是最强壮的，其余4只。吃完中饭后的这一次喂奶也完成了，目前情况还算好。这大黄怎么又在作了？我再给它补一点吧。狗子就每次它吃的不多，还要一直吃。好，这回总算可以了，只是有一只还没有找到温暖的地方，一直在骂娘了。今天最高温度都只有12度吧，好像。好了，睡觉。吃中饭前给小鸡、小鸭、小鹅喂了一下，看一下吃完没有。小鸡在这边已经吃完了。这也挺吃的，等会得给它们放到这个小盒子里面去才行，不然怕它们着凉。这个小鸡仔太小了。去看一下鸭队跟鹅队，它们吃完没有？它们也吃完了。下吧，水也没有。现在先去把羊给放出去吧。现在还会跟我上山，就只有小狮子了。自家的狗子全部没了。小狮子是特别怕大面，花花的话就没那么怕。看现在好警戒，我操！我怕他误伤我。走，先去里面，走。哎呦，你他妈！其实我都以为花花没了之后，小狮子应该不会上来的。
发动进攻之前，还先转头看一下我，好像在问我能不能干他。我感觉小狮子现在其实好像情绪也其实蛮低落的。毕竟反正从我回家之后，见到他之后，就只见到他跟花花玩过。打咩的话就放这里吧。来，小狮子，我陪你玩一会，来，上来，走，上去，来，哎，哎，来。我走了，我又走了。来，这个，嘿，叼回来。你不会叼，叼回来。你是分不清哪一根还是什么？啊，来，这个。叼回来，嘿，叼回来，干皮，疯狗模式。我走了，我走了，你还不追上来？小狮子这耐力还是不行。以前我家花花能陪我跑好远好远。算了，让他休息吧。我刚刚呼叫了小狮子，等下应该会有一头彻底疯狂的狗。冲冲冲冲冲冲冲，来冲！哈哈！哎，你他妈顶我！小狮子，干他！干他！干他！你他妈！你他妈！干他！这个洋东西，洋东西，来，你今天要跟我杠是吧？左蹬腿，右蹬腿，来，再来一个右蹬腿。
金拉手。我还以为大咩发现什么敌情了，还是给他们换个地方吧。看到他们在上面松开他们，我立马就跑下来了。靠，这个地方，这上面虽然也有很多荆棘，但是他们吃不到，给他们换个地方。小柿子还是太菜了，还是以前我家画画更厉害。画画的话，直接就敢别过去，骑小羊的脸。小狮子的话只敢跑，而且小狮子其实它的体重，如果是按那种比赛的什么重量级来分的话，它其实体重比花花还要重一些。结果这么怕，越怕越容易中招，哎，韩平，我这还把杨妈妈给牵住了，把大咩冲过去，他可能当场避孕。啊，怎么这里面死了一只草鱼？草也吃没了，等我一放完以后，我去拿镰刀割一点鱼草吧。我家鱼塘里面放的鱼不多，基本上都是为了养了自己吃的。这个一小背篓应该就差不多够了。尾巴的方向有差别。哎，其实我倒挺希望它就是大白的，这样至少那5只一起玩能够还能存活一只。虽然大白跟大黑都不是我家的，但是先前那个大白，那真的是守我们家画画守了20多天吧，好像是，也就相当于陪了我们20多天，还是说实话舍不得的。真希望这只就是大白，至少熟悉的狗子没死。但它这些举动以及它这个尾巴，表明它终究不是那只大白。这群狗子今天现在都5点多了，居然还不饿，只有那只最大的稍微多喝了一点奶。像这个大概我弄了45毫升吧，45毫升，然后现在吃了可能30毫升都还没吃完。
微做了个10来口啊，然后就不吃了。难道今天天气太冷了，他们不太想吃，还是怎么的？搞不太懂。算了，等他们晚上饿的时候再说。